台北市好心肝诊所遭到检举，违规让志工施打疫苗，而这些志工没有在一到三类优先施打的名单上，以违反传染病防治法开罚，将处以最高罚锾200万元，并终止疫苗施打合约。台北市好心肝诊所被爆料，8号晚上开放第一到第三类民众注射 AZ 疫苗，引发各界质疑。台湾高等检察署已经责成台北地检署指派检察官侦办，查明好心肝诊所等相关人员刑事或行政责任，比对这些人的身份，去查是不是符合一到三类的资格。那如果不合规定而违法的话，那当然就应该要开罚。台北市卫生局调查发现，6月7号台北市开放大型诊所比照小型医院，可以申请为院内人员施打疫苗后，好心肝诊所6月7号和8号先后向卫生局疾病管制科申请15瓶和100瓶，总共可施打1150人次以上。到现场稽查发现，2批疫苗分别给172位和1113位好心肝诊所以及与诊所相关的基金会职工施打，但清查身份，大部分不在第一到第三类造册名单上。台北市政府决定以传染病防治法开罚，最高罚锾200万元，并立即终止施打疫苗诊所合约，会处以最高罚锾200万元，而且终止他的合约资格。所以重点在于说，我相信所有的同仁都是相信医疗院所，也不相信医疗院所会来做这些故意造假的事情，但是的确发生了这个问题，我们就是去检讨。台北市长柯文哲承认市府管控有问题，本案将送政风处内部调查，如有人员不法将送法办，未来也将强化管理机制，把疫苗发放量的核定权限拉高到卫生局副局长。这个还是一样，直接认错就好了。我觉得我们在管控上有问题，因为我们一个股长，你知道他要 配多少疫苗出去，应该要管控机制，所以这个我们还是会送政风调查，你知道该检讨我们都会检讨。疾管署回应，这一次事件严重影响到还没有施打疫苗的基层医护人员权益，诊所短时间内就施打1000多剂，有没有特权介入，或究竟是哪些身份被通知前往施打，过程遭质疑是否有违反滥权，将会交由司法单位来调查。记者张志雄、林志坚、朱凤志、吴其昌综合报道。